大家好，我是 Nick 老师。那么今天回答大家一个问题：如何 SAT 考高分？那么呢，这个问题呢，首先呢要看学生的背景。那么我们有些学生家长小孩呢是本地出生长大的，那么有些呢是新移民，所以我们有两类，对吧？一类本地的，第二类那么是新的移民。不完全一样，处理方法不完全一样。那么第一类本地的学生，他一般的英文基础还不错，数学我们一般呢，数学一般还是比英文好。本地的学生，那么呢，这样的话他可以直接就开始准备 SAT。怎么样考高分呢？有个很重要的就是还是要多练。第二个要找好老师 ，SAT 老师好不好很重要。那么 SAT 呢？我们成绩提高一般有两步，那么第一个步骤我们叫做 low hanging，OK， 英文叫做 low hanging fruit， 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我一做 SAT 补习，我就能够马上见效果，这是开始的。那么比如说你现在初步第一次去考 SAT 预考，那么你考个现在开始开始做一个初步的 SAT 考试。那么现在满分1600分的情况下，那么你现在考，比如说1300分，第一次考试，对吧？然后你做一下 SAT 的补习，我马上进1400或者是1450分，我进步很大，我有很大进步，这叫做 pick low hanging fruit。第二个，我们叫做 pinpoint， 一个 pinpoint， 这个就很难了。怎么说呢？你现在比如说要从1450分到比如说1600分满分，这个进步就非常困难。这个地方就特别要考老师的厉害，这个老师厉不厉害？好，这是第一点。这一点呢，对于哪种学生都是一样的，而且呢，这个呢我们可以上大课，事实上是可以上大课 ，SAT 班上大课是可以做到的。这个呢不能上大课，一般要1对1，你才能够有好的效果。好，那么对于一些新移民的学生，SAT 该怎么做？新移民的学生其实开始一般不能够直接准备 SAT， 他呢首先第一步要准备英文，然后再能够准备 SAT。英文要提高到一个比较好的程度，然后你再准备 SAT， 那么就是一蹴而就，就很快了。那么我们还有一些家长就问，多少分才是好分 SAT？ 那就要看大学了。1450分也不错，1500分也不错，都可以。1600，那么有些家长说我考过1500分，是不是就和1550分没区别？说实在没啥区别，不大。但是呢，分更高当然是有帮助的。一般的美国大学呢，它呢会有一个基本的分数线嘛，它也不算是硬的分数线，它一般叫做我的top 25%前25%的学生大概成绩是多少，我的下面的接受的20%学生大概成绩多少，所以你大概知道我进入那个学校大概我需要的什么样的成绩，你可以知道的。那我们中国学生来说，成绩一般呢可能要在前25%的，所以你可以用那个做衡量，你大概知道自己SAT 要多少分。好，如果家长有什么问题关于考 SAT 的，请和我们联系。